欢迎回到人民日报，我是老王。张幼霞出事的那一刻，北京几乎是瞬间切换成全面高压状态，整个权力中枢像被人狠狠按下警报键，空气里只剩下紧绷与不安。事态的发展不但没有降温，反而越走越失控。各种耸动消息接连落下，一颗接一颗像炸雷一样在舆论场引爆，一条比一条震撼，真假难辨，烟雾四起。连最老练、最冷静的观察者都开始承认自己看不清方向，看不懂下一步会往哪里走。传闻满天飞，有人说张幼霞、刘振立已经遭到暗杀身亡，有红二代私下痛骂习近平坏了规矩，也有人放话，多个集团军已经蠢蠢欲动，甚至传出进京擒王的说法，要为张幼霞讨个说法。还有更骇人的版本，指习近平正准备对共军高层展开史无前例的大清洗，超过一半的戎装常委都可能成为下一批目标，甚至有人指张幼霞曾当面呛声要习近平下台滚蛋。中南海仿佛再也没有什么平静期，剩下的只有倒数计时。权力风暴已经摊在台面上，不再是暗流涌动，而是正面对撞的明浪。天下纷争，乱局已成，历史正在一步步逼近临界点。就在这个时候，墙内自媒体、墙内普通人丢出了一颗更大的震撼弹。他的最新爆料直指核心，声称张幼霞和刘振立并不是被抓，而是早已遭到暗杀身亡。根据他的说法，四中全会之后，习近平曾向党内元老承诺将会安排平稳过渡，交权下台。正因为这样的承诺，张幼霞和刘振立才会放松警惕，没有料到杀机就在眼前。他描述1月20日清晨，两人在中央党校的休息室等待开会时，突然遭到不明身份武装人员的突袭，随行警卫当场战死，两人则身受重伤，被人迅速抬离现场，从此下落不明。更诡异的是，这批武装人员身穿中央党校的工作人员服装，既不是军纪委的人，也不是中纪委或公安部特勤局的编制，因为当时中警局与特勤系统的人据说都在82集团军的严密看管之下，根本不可能自行行动。爆料者因此怀疑，这些人可能来自王小洪私下豢养的东南亚武装力量，早就被秘密安排入境潜伏，目的只有一个，就是对张幼霞和刘振立下手。事发之后，中央军委内部一片大乱，几乎陷入无人管事的状态。张幼霞与刘振立的家属、旧部四处打听，却完全找不到任何知情者。连人被带到哪里，到底是生是死，都没有人敢给一句准话。接着，胡锦涛、温家宝一系的人马要求习近平交出张幼霞和刘振立，交由军纪委与中纪委依法处理。但习近平集团却拒不交人。这个动作在外界看来，反而更加坐实了一个可能性，那就是两人恐怕已经不在人世。时评人唐靖远也提出相同判断，他直言习近平之所以拒绝交人，很可能是因为交不出活人，一旦交出的是尸体，所谓的反腐调查就会瞬间变质，变成无法解释的致命伤亡事件，后果将完全失控。这一连串爆料背后，其实指向一个更可怕的结构性问题，那就是中共的权力中枢事实上已经分裂成两个中央，一边是以温家宝、胡锦涛、汪洋为代表的元老体系，另一边则是习近平牢牢掌控的权力核心。差别只在于习近平先声夺人，率先出手。唐靖远分析，目前双方很可能仍在台面下进行谈判，不排除会达成某种暂时性的妥协，但同样也不排除谈判破裂，局势再次升高，直接摊牌。民主人士唐伯乔也透露，他掌握的一手消息显示，张幼霞的案子至今仍未尘埃落定，双方正在为抓捕的合法性激烈争辩。张幼霞的家人与部分部下已经公开表达强烈不满，要求当局纠错。在这样的压力下，当局被迫暂停进一步动作，而这也意味着习近平的绝对权威第一次遭遇实质性的挑战。擦枪走火的风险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升高。还有太子党将领私下表态，公开反对抓张幼霞，理由很简单，就是坏了红二代的规矩。有人甚至拿民国初年的历史来对照，提醒大家，当年群雄并起、各霸一方的局面，未必不会在100年后重演。千万不要以为尊的地位无法撼动。中国人的血液里本来就留着一句话：帝王将相宁有种乎？
庞敬远也透过体制内管道确认，许多红二代，包括军队系统里的大院子弟，对抓捕张幼霞一事反应极其强烈，对习近平打破潜规则、清洗自己人的做法，普遍感到愤怒与抗拒。结果就是全军出现一种诡异的沉默式抵制，甚至有更猛的说法指出，双方已被迫坐上谈判桌，而张幼霞还曾当面呛声要习近平下台滚蛋。那么问题就来了，张幼霞到底是已经被做掉，还是仍在体制内进行强硬对抗？网络上的答案几乎完全对立。在这个高度封闭的权力体系里，来自水面下的爆料反而成了资讯的主要来源。但在靴子真正落地之前，所有声音都只能算是风暴边缘的回声。我们把这些碎片一一摊在桌面上，不是替您下结论，而是把判断权交回给您自己。在资讯迷雾之中，每个人都在拼凑一个自己愿意相信的版本。观众朋友，您觉得张幼霞现在还活着吗？认为她仍然身处局中的，留言请扣1；觉得这一局其实已经翻篇的，请扣2。那么你站在哪一边呢？张幼霞究竟是如何反呛习近平的？从张幼霞出事之后开始，中共军队陷入了一种极不寻常的集体沉默。北京表面上风平浪静，甚至安静到近乎反常，但只要把镜头往中南海新华门外一拉，就会发现黑衣人密布，层层戒备。天安门广场上，尼采士兵列成一线，气氛肃杀。越是没有声音，越说明底下的暗流越急。这不是稳定，而是一种高度紧绷的压抑状态。X 平台账号万军的爆料，点出了这场沉默背后的真正含义。他指出，在习近平下令抓捕张幼霞与刘振利之后，等到的不是军方表忠，而是一场前所未见的全军沉默式对抗。没有任何一个战区部队，没有任何一个兵种，也没有任何一个集团军站出来公开表态支持习近平。在中共这套体制里，不表态本身就是一种极为强烈的政治讯号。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习近平在军队里已经失去了集体背书。某种程度上，这在中共语境中几乎等同于变相造反。正因如此，局势才会一步步被逼到一个极其诡异的转折点。传闻指出，习近平不得不亲自与被关押的张幼霞进行谈判，试图用政治交换来止血。其开出的条件相当优渥，包括让张幼霞出任全国人大委员长、政协主席，或是以正国级身份体面退休，前提只有一个：退出军队，不再掌兵。但让外界震惊的是，张幼霞的回应极为强硬，不但拒绝妥协，甚至反过来要求习近平下台，并且离开中国。这样的对话内容，如果属实，几乎等于当面撕破最高权力的遮羞布。当然，我们也必须提醒观众朋友，今天谈到的这些内容，目前全部来自网络爆料或单一讯源，彼此之间甚至可能互相矛盾。在如此高度封闭的权力体系里，资讯真空最容易放大戏剧化版本。爆料或许能推动局势，但历史真正往哪里走，终究还是要等结果落地。目前的北京可以说是迷雾重重，所有人都只能透过碎片拼凑轮廓。另一条在外界流传甚广的说法是，中央与中纪委已经抽调超过50人的专组进驻军纪委，预计将有2000名以上师级以上的军官面临处置。如果这个数字属实，涉及的高阶军官规模将远远超过过往任何一次整肃行动。还有传闻指出，中共已对全军下达类似戒严的指令，各单位原地待命，不得异动。这些讯息如果成真，意味着军内正在经历一场罕见等级的地震，而不是单点事件。同时，另一个引发高度关注的焦点是所谓戎装常委的大幅更替风声。所谓戎装常委，指的是各省级党委常委中由现役军方将领出任的席位，通常来自省军区、警备区或卫戍区，象征党指挥枪在地方的延伸，主要负责国防动员与维稳任务。中国31个省级行政区长期保留这项制度，虽然在2016到2018年军改期间一度被弱化，但后来又重新恢复。时评人蒋网正指出，根据可靠消息，超过一半的戎装常委即将被更换。换句话说，至少有16个省级行政区的军方常委席位将迎来人事震荡，这个规模前所未见。目前各省市自治区的党委常委，包括戎装席位，已被要求集中到两办进行学习。这项动作与军队进入1级战备
上缴手机、强化管控、重整指挥链等传闻，彼此之间形成了高度呼应。一旦这种系统性调整真的发生，影响绝不只是在军内，而是会外溢到整个地方权力结构。当然，到目前为止，所有讯息仍停留在爆料与观察阶段，真假交织。但有一点可以确定，无论最终验证为真的比例有多少，北京都已经正式进入一个高度敏感期。真正值得关注的，从来不只是某一条消息准不准，而是接下来的人事变化与权力走向。即便某些传闻最终被证实不完全可靠，他们所描绘的方向依然高度符合习近平一贯的行事风格以及当前的政治结构现实。原因很简单，这些戎装常委多数与张又侠、刘振立之间存在千丝万缕的关系。前中情局官员、乔治城大学教授韦德宁就曾指出，如果习近平打算在2027年争取第4个任期，那他势必会对位高权重、在军中根基深厚的张又侠抱持极深的戒心。习近平真正害怕的从来不是程序，而是有人能在关键时刻带头，撬动他苦心经营的权力结构。也正因如此，这场突袭式的大清洗才会来得如此猛烈。但问题是，它会不会再次演变成习近平政治生涯中的一次烂尾工程？这一点值得持续观察。历史往往不是在最喧嚣的时候转弯，而是在最紧绷、最压抑的沉默中悄悄改写。最后再补上一个耐人寻味的细节：近日北京上空的异常动态引发外界关注。航空数据网站 Flightradar24显示，北京空域出现军用直升机频繁调动的迹象，让原本就高度紧张的局势又多罩上一层阴影。这也让外界关于多个集团军进京勤王试图救出张又侠的猜测再度快速升温。随着时间推移，传闻的版本不但没有降温，反而一路升级到近乎失控的程度。外界开始直接点名所谓可能涉入的主力部队，包括保定的第82集团军、新乡的第83集团军、辽阳的第79集团军，以及诸方的第80集团军，甚至连距离北京更远的第81、第78、第72、第73、第77等集团军都被纳入这张向北京开进的想象地图之中。一时间，网络舆论仿佛拼凑出一幅多路大军合围京城的画面，真假难辨，但情绪却被推得越来越高。更夸张也更具戏剧性的说法随之而来。有人直接传出张又侠已经坐镇军委大楼，实际指挥调度，而习近平则被迫退守西山，陷入指挥不动军队的窘境。这些说法未必经得起严格验证，但他们之所以能够满天飞，并不是偶然，而是因为他们正好踩中了当下最敏感也最脆弱的集体心理。当权力出现裂缝，当信任开始崩解，谣言就会自动填补空白，而且往往越传越大，越传越极端。时评人辛高地就在 X 平台上评论指出，无论这一切最终是雷声大雨点小，还是真的迎来结构性的巨变，有一件事已经无法忽视，那就是当前网络上这股期盼军队哗变的暗流，已经清楚显示出习近平的统治基础正经历一场前所未有的信任危机与合法性透支。这不单只是对某一个事件的及时反应，而是一种长期积压、长期失望之后的集体投射。某种程度上，外界正在集体期盼一场军心裂变，而网友们也毫不掩饰，把这种盼哗变的情绪表达得淋漓尽致。有人说，终于等到枪声了，让子弹飞一会儿。有人直言，习核心早就众叛亲离，军队不傻，谁还愿意为一个人陪葬？也有人感叹，不得人心到这个地步，军队不反才是怪事。更激烈的说法是，张又侠一倒，习家军土崩瓦解，全国人民都在倒数计时。这些话未必代表现实正在发生的事，但他们却非常真实地反映了人心的流向。当人心一散，军心自然就变得难以预测。在这样的氛围之下，一种所谓反习联军的默契，即便没有明确的组织，没有公开的旗帜，也正在悄然成型。所有人都在等一个关键节点，等一个失控的瞬间，甚至只等一声枪响。因为在许多人的想象中，枪声一响就意味着旧秩序的终结，也象征着一个所谓新纪元的开启。这样的想象或许危险，或许天真，但它之所以能够不断扩散，正是因为现实已经让太多人看不到和平改变、制度修复的出口。人类历史一再证明，真正可怕的
往往不是事情已经发生，而是越来越多人开始在心理上为它的发生做准备。当整个社会都在低声讨论如果真的变天会怎样，那本身就已经是一个极其危险也极其值得警惕的讯号。这里是人民日报，感谢你的陪伴与思考。如果你愿意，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让我们在动荡之中继续守住对真相的追问，也在黑暗里努力点燃一点点不被恐惧吞没的希望。